大家好，本视频为您演示的是奇英泰伦鼾声检测方案。本方案由搭载了深度学习声音检测模型的奇英泰伦第3代语音芯片开发而成。该方案可应用于智能床垫、睡眠仪等产品，是第一种鼾声效果。监测到鼾声，监测到鼾声。下面是第2种鼾声的效果。监测到鼾声，监测到鼾声。下面是第3种鼾声的效果。监测到鼾声。好，接下来我们采用与鼾声相似的扫地机器人噪音作为副样本进行测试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该副样本不会对该方案造成误识别。